多哦。哦，干你！马给是马给，哦，大只的哦，比头头给他公开，超大只的。哦，要给不要俺的平平目标。我的手巴嘎，大家好，我係沙巴，我係巴嘎，我哋係沙巴嘎。做巴嘎，我今日嘅所在關鍵數啊，我哋之前唔係要來講啊，有啊，真是有來講啊，唔就之前嘅牛蛙嘅所在，係啊，咁樣咧，我哋基本啲要係殺人牛蛙很實用誒，是牛蛙是要上癮嘅咩咯？冇啊，春講，唔係米拜攏係食牛蛙，我哋見面大鴉片吼，我食嘅是冇共用嘅，你買嘅冇相同嘅咯，我哋所以清除外來種嘅呢，我哋見面我嚟雕一個土山來食。嚇，銅石，下發講嘅銅石啦。銅石唔係本來台灣就有，我睇下我講條牌攏雕嚟食啦。我想講，你嘅銅石有冇？有分台灣嘅，有分泰國嘅，兩種無相同。泰國嘅個泰，會從台灣嘅一個石器破壞一個生態環境。有安尼嘅事情哦。啊，泰國嘅唔就同人哋台灣嘅攏是槍，東洋嘛是槍。不過我有啲問題咧，一個做菜條架唔係專門嘅牛蛙牛也怪嘅嚇，啊我哋來自高威牛銅。阿俊哥，我哋有一條架吼，唔單止會牛，有啲怪嘅，唔係個驢牛，係外來種嘅魚牛。我更加現代已經前幾條架，你講外來一種殺手，外來一種殺手，外來一群人。喂，順哥，我們來了。哎，順哥，好久不見。哎，又在用釣竿哦，是因為釣牛蛙沒呢？我什麼都釣，什麼都抓。那個他今天跟我們說，今天好像叫你帶我們去釣那個銅石。哦，銅石我這邊最多了。係頭都睇兒團共有一個銅石吼，有分泰國的，有分本土的。本土的我也有嘞。本土的你也有，泰國的你也有。泰國的最多。泰國的水溝隨便抓就有。是講順哥係想一團問一下啦，一個泰國的團本土的有乜嘅相同的素材啊？這樣子講不清楚，我這裡剛好有抓來給你看看。外來種很多，我的蛇龍什麼都有。這一隻是泰國的，這隻是泰國的哦。等一下我這抓起來，兩隻給你比較看看。哦，很有力哈，下來這邊看。哦，順哥，哎呀，兩種款統係攏相同的，攏乜嘅差別啦？哦，差很多。這一隻哈，本土的，你不要用手去抓。為什麼？為什麼？它會刺人。我上次刺到住院住4天。這個它改良過的，來，你看表面先看它外觀有一點點不一樣。哪款一個嗰種本土的比泰國的還比它兇呢？哦，都會，他們會把棲息地佔領。所以泰國的會佔領這個本土的棲息地。本土的就是這麼大而已，這樣子算很大隻的。它就是數量佔的比較多，把它的那個棲息地佔，所以它比較沒有棲息地。所以更加看到有啲本土的公司哎。你順哥，你牛一個銅石吼，有乜嘅要注意啊？還係要用乜嘅東西嚟醫牛啊？有的人用釣竿釣比較慢，我是用蛇龍。你看一下蛇龍哦。這個就是我們的蛇龍。亞哥居然做蛇龍哦，蛇龍是算是陷阱的一種嗎？對。這個魚要怎麼騙他們進去啊？從這裡嗎？不是，這個是在倒魚出來的，收穫就是這裡，它是收穫的東西在這邊。然後你說它怎麼進去啊？旁邊有洞，左邊一個洞，右邊一個洞，這樣。你們又對亞平又掉出來哈？不會，因為它這個洞是騰空的啊。哦。魚的習性，它是進去以後，它會在上面或下面，它不會騰空轉出。等一下帶你去看看，這個我們很多哦，整個溪都是我的。香港河派霸主了哈！好，來一。這是秘密基地，然後我這每天放的蛇籠，我早就已經準備好了。然後我們等一下放看，明天來收。然後要隔1個晚上，因為晚上魚才會出來，怪物才會進。蛇籠是那個夜行性的活動啊，不止頭沙而已耶，裡面那個綠鬣蜥也是偶爾會跑進去耶。綠鬣蜥會游泳哦？對，他們只要東西進來去喝水，它就會跑進來。然後這裡是河面算很寬，然後又有水資源進來。這個水資源它會有小蝦啊，然後他們會來這邊搶食，所以我們網子就放在他們。然後我們要抓鱉啊、頭沙啊，那個都要綁。在家已經有講說它是從這邊跑進去的，這個網子拿那個繩子就把它綁死了。
它多绕几圈。那个乌龟也很有力哦，他们会把它推开哦，所以一定要绑，一定要绑要绑紧。放一放哦，明天就可以大收获。这边也要放保特瓶，然后让它浮起来。你像前面就浮起来了哈。对，保特瓶是重点嘛吼。应该人家可以不用好诶，等下听啊，等伊下一个蔬菜，但是不用下一个，顺哥带的去啊。跋山涉水哦。我用伊个水呀，不然你直接手很短。哦，规身体规就塑身一样的，规路憋规紧规。这个网子就是要绑起来，然后我们已经把它拉一拉，好，它这样拉一拉，它就会比较平顺，然后再拉一点点过来，然后它一进去以后就两侧，哦，这个就翻面，哦，这样子翻面它就会鱼就进不去了。我们之前抓鳄鱼的时候啊，那个啊，鳄鱼达人出来的，鳄鱼会得省头也可以成。两公5会贴一片，多大只的鳄鱼啊17斤重哎17斤，大概100公分了。但在这就是这一条河吗？啊！那我们现在这样走没问题吗？哎，现在已经被抓光了，明天来看的时候就很多了。两个你还看到快 U 吗？啊，哦，马上就去找 C 囊永健，到我手上你跑不掉。哎，顺哥走。来喝茶。提神，提到。好，我们大家喝带着边出发边喝。好，来，吃饭。哦，我哋而家已經多誒，嚟觀眾一個蛙人裝、青蛙裝。而家我前進人頭邊表現真係挺風嘅，而家將人頭邊空嘅啲線，一片漂亮，一片嘛黑。但係吼，等下出來下去看一下，人頭邊呢邊咧一個有樹狀嘛嘅太大貨嘛。好。阿水，順哥一馬當先啦。第一個就聽我的面前的一個，來看看哦。喂，外來種，消滅外來種，馬上有一隻。順哥，這個叫做什麼？垃圾魚啊，琵琶鼠。琵琶鼠，哦，其實這個生命力很頑強啊。異形啊！還有這個小魚誒，是泰國的頭上。要跟將人的頂邊目標。哦喲，很兇啊。哦，這個抓的時候要特別注意這個，這裡有刺，這是泰國頭上。泰國種誒，泰國種的。垃圾魚。哎呀！还有这个哎，好不好？它的牙齿，它的这个嘴巴好恐怖哦。消滅外來種。消滅外來種，看看今本你做得有100站哦，100只啊，好不好？來，我要跟外來種的垃圾魚不用炸。我這個網子已經被大只哎，怪物弄破一個洞了，你看。抓到哪去放？這個是自己跑來的。哦，好大只哦，比剛才大多了。哦，比那個樹有夠粗哦。來，哇，這是斑龜嗎？有東西，又是垃圾，又是垃圾魚。哦，很重哦。馬給，哦，垃圾魚還是看都冇想看呢。大只的哦，你頭都記得講是滿的垃圾魚。冇，但係有一隻叫拖山啊。有，我頭都會把你說太傻。超大只的。哦，哎呦，不是網子摩擦。哇，大鱉。哇，哎，有蝦子，前面有蝦子。泰國蝦，老板蝦嘞。哎呦，它太有力了。哎呦，哦，咔嚓，幹啥？斷了，給它崩脆，斷了。哎呦，你靠，也太多了吧？這烏龜太大了吧？這比剛剛還大哎！哇，這太多了吧？5斤哦！要一般細隻的，要太大的，乾太。哇！但係啲琵琶樹已經有到硬到誒。哦，我哋而家做緊啲標嘅嘅標嘅，係做緊啲陷阱哦，全部攏已經死嘅。我這憋在我手上啊！哦，順哥，你講我哋頭都去一番的努力嘛，我哋撩的按多東西，安尼算大豐收啊？沒有，那算小豐收而已。啊，安尼吧算小豐收。啊。但是順哥，也給我們一般不會吃辣哈，因為用清除的方式就會用生吃掉。啊。但是順哥這個我們一般用的料理會跟我是煮頭沙的湯嘛，中藥湯嘛，然後三杯啊，鮮蔬啊，紅燒啊。你剛剛來算一下，來算一下。哦，兩邊一炸。總共26條，一般用的是法。切開以後，它這兩邊會有肉，然後頭要剁掉，
它可以看到肉。它在水沟一般都是重金属比较多。好，现在介绍完了嘛，哈，对，你们拿这个去清楚。好，我来们去哪？对啊，这是重任呢。然后我来煮那个好料理给你们吃看。好，你就好料理啦，你就先去磨汗啊。你就来统整啊，你处理 OK。好，那这个统整就麻烦了。好，就旁边水沟这里就可以了。哦，来这里。我们的头沙的料理已经完成了，来尝看看。哇，蛮切操哦，要炸的东西要小小讲好食啦，这个呢。不错呢。哦，我们煮嘅怪哦，伊就怪你无想到怪的时间牛吼，有是想鸡肉呢，嘿，也跟好做诶，唔系肉，嗰種果凍啊呢，當嘅石斑安公路，就是嗰個東港嗰啲辣椒魚嘛，有一種，誒有一把葱啊呢，感覺呢，如果有啲講有嚼勁一些，誒唔會講啊呢，它的皮，它的头沙的皮比較厚。啊呢炸下啲魚嘛，攞過嚟 QQ 啊，地瓜油有啲油，啊呢滾輪，後面是裹那個地瓜粉，因為酥里嫩嘛，這個是三杯頭沙，一般有哪三杯啊？醬油、糖、醋，也就三杯咧。哦，有一種中庸嘅哦，人哋咩鬼好食呢？我都有個香港怪酥里嫩，啊人家哦，就都有啲牛的感覺會出，就有那個魚肉的味道會出來，而且這個是也有先稍微去過油。這個你可以先加吃看看，它裡面有頭沙的蛋，然後嘴巴裡面會有感覺。好啦，你們啲人哦，就都有嘅。那這一把也非常感謝愛的順哥，我家，來啥吧，來吧個，來的啥吧個，下期見，拜拜。